荒野豪宅的泳池边有3个美女，穿着热辣比基尼，身材性感惹火。她们迎着阳光激情的舞蹈，然后磕粉变装，喝酒拍照。是什么原因让3位美女如此放纵？今天让我们来看这部《恶种》。故事一开始，3姐妹打车来到戈壁滩上的别墅，要在这里度过周末，因为今天就可以看到恐龙灭绝以后最大的一场流星雨。3姐妹其中一个是房子主人的女儿，我们叫她富家女；一个是网红，我们叫她大美；另一个是充满圣母心的白莲花。白天大家在泳池边抽烟聊天，沟通想法，等待黄昏日落后的流星雨。夜晚流星划过天际，不讲逻辑，各种方向齐飞，感觉这不是流星雨，而是电子激光表演。应该不是节省预算想少花钱，而是为剧情需要留下伏笔。大美不看天上的流星，只关心自己手机没有信号不能直播，错过了许多精彩画面。3人仰天长叹，这也太美了。镜头外的我们仰天长叹，这也太假了。卫星拍摄的也没有这么夸张。这时惊天地泣鬼神的一幕发生了，流星变得只有半个人那么小，直接砸进了泳池里，不但没有让池水沸腾起来，还直接浮在水面，渗出墨一样黑的污水。惊吓之余，3人合力把它捞出水面，放在浴巾上，仔细观察，陨石恶臭无比，还隐约能看出动物脸部的特征。查找资料后确认这是一只球鱼，既然是从天上飞下来的，就叫飞天球鱼。富家女嫌它巨臭无比，恶心到家，提议应该处理掉。可惜夜已深，外面已经没有人，谁都不愿自己动手，就这么先睡去了。第二天，3人一起早餐，抱怨昨天流星雨开始手机就没有信号，现在更过分，已经自动关机了。这下想打电话出去也不可能了。废话了好久才想起来飞天球鱼的事，来到泳池边发现它不见了，只留下了一道黑色的爬行轨迹。大美拿着棒槌当做武器，在草坪上找到了它。飞天球鱼还在变化形态，昨天身上的黑壳已经半数褪去。他们上前聚精会神仔细查看，被身后突然而来的园丁小哥吓了一大跳，差点叫出声来。有帮手了，美女们七嘴八舌，最终谈妥，付钱和相吻，让小哥处理掉飞天球鱼。这等好事怎么能不管？园丁小哥找到铁锹，想把飞天球鱼翻到编织袋里，任凭他如何用力，对方都纹丝不动。看来这小家伙密度还挺大，用尽9牛2虎之力，终于成功。小哥自尊心受损，踢了飞天球鱼一脚，他瞬间惊恐地嘶叫起来，声音好似远古生物，像哥斯拉又像特鲁苏。小哥被这恐怖的声音直接吓跑，既没得到相吻，也没得到钱。3人见状迅速来到现场观察形势，飞天球鱼已经发育变化，现在它长这样，这可怎么办才好？它看起来像个动物幼崽。白莲花圣母心瞬间泛滥，发挥语言天赋，说服另外2位美女不能杀它，既然我们不确定是什么，就让它自生自灭吧。大家合力将球鱼拉到阴凉处，不去管它。之前说到球鱼可以浮在水面上，说明它的密度比较小，现在又重的3个人都拉不动，这是薛定谔的密度，且是没用的设定。如果体重可以根据心情随意变化，那真是广大女性梦寐以求的事情。解决眼前的小烦恼，3人继续嗨。具体情节请参考开头一幕。玩也玩累了，嗨也嗨过了，天也黑了。白莲花想起了球鱼，她看起来又有些可爱可怜了，于是拿着浴巾抱着它放在了床上。薛定谔的体重再次上线，这会儿一个人又抱得动了。球鱼不光上床了，还喝了奶昔，心满意足的样子。总之无论什么生物，只要处于幼崽形态，喂奶就对了。建议养猫人士不要学，毕竟猫咪喝不了牛奶，羊奶还行。扯远了，回到剧情，2人对白莲花的做法那是相当不满，发生了争执。球鱼发出嘶叫干扰众人，大家被声音刺激的不得不停嘴。也是你这当着人家的面讨论要不要扔出去，搁谁都不能乐意，大家就此放弃了扔出去的想法。小家伙脾气挺大，还会音波攻击，就是没办法自由行动，算是 bug。可是大家也不知道到底该拿这家伙怎么办，总不能留下来养吧。富家女和白莲花决定到镇上去找一个认识的老婆婆，她也许有什么办法。到了她的住处，家里没有人，门卫上锁，只看到书桌上的笔记本，上面画着各种难以理解的计算公式，日历上还特别标记了流星雨的日子是那天周五，看得出来老婆婆应该参透了天机，寻常人不可能看得懂。2人寻找无果，只能回家。只是家里的大美情况不太好，趁2人不在，拿出一个杯子，里面倒上老鼠药，她想要毒死不明生物。与她对视时，飞天球鱼瞳孔扩张，大美扔下毒药，杯子摔碎满地，她被精神控制了。乖乖，原来这小家伙的技能是精神控制。接下来的剧情还没有到少儿不宜的那部分。外出的2人回来，看见大美悠哉悠哉地躺在泳池里抽着烟，精神恍惚，神情异常，答非所问，脸上挂着一副心满意足的表情。白莲花不愧是白莲花，看
看到大美不歇斯底里了，不大喊大叫了，就觉得可爱了。大美变得更加怪异，要么暴饮暴食，要么疯狂运动不停歇，貌似有用不完的精力，从白天运动到黑夜，竟然没有血管爆裂而死，不可思议。当天夜里，富家女被一阵声音吵醒，寻找来到球鱼的房间，看到了恐怖的一幕，球鱼正与大美女交合，画面无比恶心，不可思议，难以置信。惊声尖叫中被飞天球鱼发现，直接精神控制了富家女，加入其中。现在看来结果很明显，那个动物幼崽肯定不是球鱼，而是外星生物，它的特异功能就是精神控制女孩，为其服卵生出小外星人，继续精神控制，继续服卵，最后占领地球。至于生殖隔离什么的，根本不在本片的探讨范围之内。早上，白莲花在一个香艳的噩梦中醒来，发现地上的球鱼不见了，它已经被放到了卧室床上。白莲花直接来找二人质问，这回答非所问，精神恍惚的变成了两个人，都是一副磕嗨了的表情，根本无法沟通。白莲花没办法，又来到老婆婆的小屋，认真研究起她的笔记本，发现了婆婆未卜先知，已经预测了流星雨的时间，甚至还画出外星人的模样，就是那个飞天球鱼。白莲花还在惊奇之时，发现墙壁上带血的弹孔，找到墙外，发现婆婆的尸体，她自杀了。看来这是预知了未来的恐怖景象，无法面对，提前自我了结。这边建议无脑神片里就不要加入悬疑线了，真的多余。如果说上一次流星雨是恐龙世纪发生的，那这大妈也太神了，是见过外星人呢，还是能通过数学计算得出外星人的样貌呀？在这里连带了数学的问题，我都得先说声对不起。数学说我计算不出来，有点跑题。回到剧情，白莲花赶紧回到别墅，通知剩余两人，隔壁大妈已经死了，我们赶紧跑吧。二人不理不睬，继续享受着精神满足，一副满不在乎的样子。就在拉扯间，富家女与大美的肚子相继大了起来，眼睛流出黑色液体，如同墨鱼汁，接着鼻子嘴里狂喷墨汁。人家都是怀孕初期孕吐，看你俩这肚子，咋地也得7、8个月了，咋还吐呢？吐的整个游泳池都能给你染黑了。白莲花没有办法，找到外星人对线，想要直接掐死他。你说外星人自己没有行动能力吧？他可以控制外面那俩信徒前来帮助。二人也不吐了，直接冲进来打晕白莲花。过了一会儿，白莲花醒来，情真意切的提问，你到底想干啥？既然你诚心诚意的发问了，我就大慈大悲的告诉你。外星人给白莲花播放了攻占地球的计划，如果真的攻占了地球，你也仍然没有行动能力，你还攻占的有啥意义？毕竟白莲花拿起棒槌一锤一锤的凿下去，你就完蛋了。白莲花解决完外星人，来到外面，见到富家女开车前去追赶，狠心踩着油门直接撞倒压过。富家女还有呼吸想挣扎，白莲花拿起棒锤连续击打，血溅满地，当场死亡。想开车继续追击大美，发现没油了，无法点火，拿起棒锤徒步去追，被大美撞击倒地，骑在身上开始薅头发挠脸捶打胸口。白莲花淡定摸起棒锤回击，直接将大美抡倒。对面一个牛仔大叔开车过来，用望远镜看着这一幕，直接举起枪，在白莲花举起棒锤即将下手时扣动扳机，直接血溅当场倒地不起。大叔抱着大美朝车子走去，以为自己英雄救美了，也不看看大美的满脸墨汁哪里还美。过了一会儿，白莲花醒来，她只是被打中锁骨晕了过去，并未死亡。看到远处大叔的车子还停在那儿，车旁倒了一个人，走近发现是牛仔大叔，他的腹部已经烂了，人也死了。大美正依靠着坐在地上，右臂已经变异成触手，肚子里的小怪物也孵化成型，动来动去。白莲花见状，拿起后座上的猎枪，毫不犹豫一枪爆头，大美死去。问题解决，他瘫坐在地上，抬头间看到无数流星在大白天划破天际。本片完，恶种去年上映，又名外星种子，这个名字更加贴近电影所述内容，叫做恶种，有蹭经典电影热度的嫌疑。全片都烂，故事烂，特效烂，演技也烂，外星生物更是恶心至极，沥青的使用都有浪费的嫌疑，除了露肉和口吐墨汁啥也没有。女主自己前面扮演圣母，留下不明生物，转身变成正义骑士，精神控制都不起作用了。三人说来度周末，结果一天又一天也不收拾行李走，大叔也不问问这一脸墨汁咋回事就能救人，充当什么荒野英雄。其他吐槽都融入了解说，大家了解故事大概可以不用看了。我做解说替伙伴们试读，就是为了大家不被荼毒，建议这片子不要有二了，看烂片伤不起呀。我们下期再见。